Hello， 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三三真乐活，我是 Iris 朱思红。那么接下来啊，我们聊一聊家里头这冰箱该怎么保养呢？要说起来啊，现在很多朋友可以1年换一部手机，对吧？但是基本上没有家庭说是1年换一台冰箱的，是吗？其实也不是因为价格的问题，而是因为啊，这冰箱确实是家电中的一个大件儿了。您这一动可能就是伤筋动骨，是吧？就觉得哎呀，是特别麻烦的一件事情。所以呢，其实大家可能也不会说是买了一个冰箱以后，哎，1、2年就换一个，可能一用就是那么几年，甚至是几十年的都有啊。但是呢，要说起来，这冰箱它不能随便更换，就需要我们好好的保养了。那怎么样保养冰箱才能让冰箱的使用寿命更长呢？哎，今天我们就和大家一起来好好的探讨一下。首先呀，我想跟大家说的啊，这个冰箱其实放的位置是很有讲究的。要说起来呢，这个冰箱您可能买回家以后啊，真的得选块风水宝地给它用，因为这冰箱呢需要放置在一个这种地面是比较平坦坚固的地方。除此之外呢，还需要距离墙大概有10公分以上的这个距离，才能保证它有一个通风良好的环境，避免阳光直射。然后呢，也要远离一些有这种明显有热源的这些地方，因为电冰箱周围的这个环境温度呢，一旦增高的话呢，会非常明显的去增加冰箱的耗电量的。同时我们还要注意的是，冰箱绝对不要放在一些潮湿啊，或者是容易溅到水的地方，以免影响这个冰箱的电气绝缘的性能。OK， 那第二点呢，冰箱它要使用的插座也是有讲究的。冰箱呢最好不要和其他的电器共用一个插座，因为冰箱启动的时候它的电流是很大的，是平时运转的时候的这个5到10倍之高啊。那如果呢，冰箱和其他的这种大功率的电器同时启动的话，这不管是插座呀还是电线啊，可以说都是难以承受的，所以会有这种短路的危险。同时呢，冰箱启动的时候也会产生一些电磁波，也会给其他的电器造成一些影响，所以冰箱最好是可以单独使用一个接地的3孔插座，这样是最为理想的。第3点呢，就是我们要注意啊，尽量不要让冰箱处在一个不稳定的工作状态。这话怎么说呢？就是啊，这冰箱千万不要时开时停，或者是长期的闲置不用，这样子对冰箱的损害是非常大的。为什么呢？因为啊，重新开启电冰箱的话，这个压缩机一般要运转2个小时之后，才能使这个冰箱里头的温度达到这个存放食物的要求相应的这个温度。那么开停次数越多的话，压缩机这个电机受冲击的次数也就越多，制冷的系统呢就容易出故障了。如果冰箱长期闲置不用的话，它这个冷冻系统和需要润滑的部位呢，也会发生一些相应的这种干涩凝固的现象，那部件之间的摩擦力就会增大，在使用的时候呢，可能就会出现难以启动，甚至会烧毁电机这样子的情况。那一般情况之下呢，冰箱最好不要停用，但是如果有不得已的情况需要停用的话呢，时间也最好不要超过3个月，否则是非常影响冰箱的这个使用寿命的。那如果冰箱停用了的话，需要注意一些什么呢？首先就是要把冰箱内外都要擦干净，然后呢要把这个门打开，然后呢用比较透气的这种布啊盖住，放在干净的地方，千万不要密封，因为密封的话呢会让这个冰箱内部产生异味。当然了，再次使用冰箱的时候呢，多多少少您可能还是会闻到这个冰箱里头会散发一点异味啊，这是正常的现象。一旦通电使用上一段时间之后呢，这个异味就会自动消失了。那么第4点就是关于冰箱断电的问题，尤其是出现在突然间的停电了这样子的情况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注意保养冰箱不受到这个停电的这个影响呢？其实呢，就是说当电突然来了的时候，也是尽量不要马上的接通冰箱的电源，等个5分钟，也就是说您确认了这个电应该是稳定下来了，再让冰箱进入到一个工作状态，以免这个一会儿没电了，一会儿来电了，这样子频繁的一个切换的状态之下呢，会给冰箱的这个制冷系统造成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损坏的情况。第5点呢，就是关于这个冰箱在贮藏以及冷冻食物的时候呢，有一些相应的注意事项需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使用冰箱的时候呢，这个食物啊，真的不要放得太多太满，你要留给它一些适当的空间，让这个冷空气可以进行对流，从而就可以减轻它的这个机组的负荷。
那您如果一次性放入大量的食品的话，就会造成这个冰箱机器负载过大，让它的压缩机长时间的工作，从而呢就加速了各个部件之间的摩擦，而且噪音也会变大，整个机子的这个使用寿命都会随之减小。那么同时呢，大家可以参考一下，你像很多我看有一些这种，尤其日本的家庭主妇啊，人家真的是活得特别的精致，每次买回来的东西都是，哎呀，切的小小的，分成小份儿的啊，然后这样子分门别类的放进去。这个看似好像是有一点矫枉过正了啊，但是实际上它还是很有科学道理的。因为如果采用小包装的话呢，是可以减少冷透时间的，也可以防止食品受潮呀、失水，包括串味儿啊这些问题的出现。而且对于冰箱来说呢，也非常的省电，我们使用的时候存取也更加的方便了。OK， 那么冷冻食物呢，在使用之前应该提前的放到这个冷藏室去进行融化，这样子呢，一方面可以把冷冻的一些这个温度，带到冷藏室去，对吧？可以帮助冷藏室节省电能。那么同时呢，这个带水的食物要除去水分之后再放进去，以免大量的水分蒸发形成过多的这种冰霜。这样子的话，你可能会，如果冰霜太多的话，你时不时的就要清理这个冰箱里头的冰霜，也是非常头疼的一件事情。除此之外呢，还要提醒大家啊，这个食品放在冰箱之前最好先密封起来，这样子呢，不但能够防止这个食物本身的水分蒸发，可以保持这个水果蔬菜的新鲜，而且呢，也能防止这个冰箱里头有那些让你觉得不舒服的异味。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呢？冷冻室的使用。冷冻室里头不要放置像液体呀、玻璃器皿啊这种东西，就是您其实用常识想一下就知道，这种东西是非常容易出现问题的，因为液体一冷冻它就容易体积变大，对吧？然后玻璃呢也是比较脆的，一动就容易直接整个就开裂炸开了。所以呢，像这些东西呢，就放在冷藏室里头，或者是这个门上面就可以了，以4°C左右的温度去贮藏是最为合适的。那存储食物的这个电冰箱呢，同时呢也最好不要储存一些什么药品啊什么的，尤其是像酒精呀，还有像有些什么汽油这种有挥发性的易燃物品啊，绝对不要放在冰箱里头，否则很可能会造成一些非常严重的爆炸事故。那我们再来说说啊，就是冰箱的相应的一些维护和保养。那除了上述的这些日常使用需要注意的事项之外呢，冰箱我们还得定期的给它进行一些保养。很多人都很习惯性的认为啊，这个冰箱可能就是一个，从它的外形来看啊，就是个结实的大块头，不用怎么保养啊，好像也就是它正常使用，它就在那里，是吧？然后呢，就是安安静静的。其实呢，这样真的是错误的，因为冰箱真的是需要大家细心保养，才能够保证它的使用寿命。所以呢，我们还是得学会怎么样去更好的让它为我们去服务。首先呢，要定期的清扫这个冰箱压缩机和冷凝器。这一点呢，主要是针对这种挂背式的冰箱，因为呢，这种冰箱它的冷凝器和压缩机都是直接裸露在外面的，容易沾上一些灰尘啊、蜘蛛网等等的。所以呢，一旦是有这样一些杂物在上头的话呢，它的散热效果就会变差了，那么使用寿命也就相应会缩短。那么怎么去清理它也是非常需要注意的啊！您就用电吹风或者像这种吸尘器，把上面的这些杂物吸掉或者是吹掉就挺好的了。千万不要用水或者是湿抹布去擦洗，否则啊，有可能会影响它的这个绝缘的性能。OK， 那么第二点呢，就是我们要做好外部清洁。实际上，这是应该我们在日常啊，做家务清洁的时候就应该做到的一点。因为这个冰箱就是放在厨房里的，难免会有一些油污飞溅到这个冰箱的表面。还有一点啊，其实我在日常生活当中观察到的就是，我们可能比如说，取了一些什么肉啊，生鲜了之后呢，这个手上本来就不太干净了，再去摸这个冰箱门的话，也会把这些细菌或者这种微生物直接就粘到了这个冰箱把手上，形成了污染。那你下次再摸这儿的时候，是不是就2次污染了？所以呢，其实我们应该最好啊，每天都能把这个冰箱的外壁，尤其是扶手，都能好好的擦一下。最不济的情况之下，您大概每周也得把它擦一次，对吧？OK， 那外部擦完了以后呢，这个内部其实也应该定期去清理的。那冰箱使用的时间比较长了之后，您就会发现呢，这个内部的气味会有一点难闻，其实这也是滋生出来了细菌。那么对于我们的这个食品，它的这个味道，包括我们的食品安全，其实都是有影响的。
那么正常情况下呢，其实我们应该每年至少要对我们的冰箱进行2次大清洁。那么清洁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要先切断电源，然后把我们里头所有储藏的这些食品全部都拿出来。在这个时候呢，其实有一步特别重要的工作要做，就是您应该查漏补缺，然后呢，把一些已经过期的这些调味品啊，或者是一些已经过期的食品全部都扔掉，来一个彻彻底底的大扫除。那其实要注意的是呢，不管是冰箱的表面和里面啊，其实都有很多的这个相应的叫做这种涂层，还有很多的这种塑料的零件。所以呢，使用清洁剂的时候，千万不要用这种腐蚀性特别强的，要用的这种布子呢也柔软一些，不要用钢丝球这些的，否则呢，您把这些不管是表面呀，还是这个零件都刮花了的话，很有可能会影响您之后的使用的。那再者呢，就是冰箱的像开关呀、照明灯呀、温控器等等的这些设施，建议您呢也不妨时不时的拿抹布或者是海绵拧得干一点啊，把它擦擦干净。同时呢，这个冰箱的内壁也是大家容易忽略的一点，但是实际上呢，我们如果注意一下，你会发现这些内壁上呀会有很多的这个食品的残留，就停留在这个内壁上。那所以呢，我们也是要用这种软布子蘸上一些清洁用品，然后去把它轻轻的擦拭干净。再有一点呢，也是大家特别容易忽视的一点，就是这个电冰箱门上的密封条，这个地方啊，您回去看一下，绝对可以让您大吃一惊。稍微把那个密封条的缝缝翻开一下，那绝对是个藏污纳垢。因为其实我们可能平时并不会注意到啊，但是您在取用食物的时候，有一些渣子或者有一些液体，它就存留在这个密封条里头。那么这个地方真的，如果您不去清理的话，那就时不时的它就总要是滋生出来一些细菌，去影响您的这个食物的安全性。那么我们在清洗的时候呢，最好就是用酒精，把这个布子浸湿了之后，可以轻轻的去擦拭这个封条。我自己去擦过，其实并没有想象的那么难啊。那如果您没有酒精的话呢，用这种1:1的醋水，就是1份的醋和1份的水去进行这样的调配，然后去擦拭这个密封条，效果也是很好的。那说了这么多呢，其实呢都是关于我们家里头的冰箱的保养了。那如果说您能够好好的保养您家的冰箱的话呢，它感受到了您对它的关心和爱，也会反馈给您更好的服务。所以呢，我们还是要好好的把冰箱保养好，从而保证我们的食品安全。那今天呢，关于冰箱讲了很多的相应的知识了，希望对大家有用。我们下期的33真乐活再见喽，拜拜。